EP版的空调毛细管到底用的是多粗多长的？一会儿咱们就拆下来一个，实际量一下，看看到底是多大的毛细管。现在大家所看到的是一台美国的EP版的空调售外机，一会儿我要把它的压缩机拆掉，正好拆到这个地方。这就是空调的毛细管，这个毛细管一共盘了没几圈，估计也就半米多长。这个毛细管的直径是3毫米的，这里所说的直径就是毛细管的外径，并不是内径。现在我手上拿的这个毛细管是外径2毫米的，放到一起比较一下，这么一看，明显看出来这个是3毫米，我拿这个是2毫米的啊。一会儿咱们从这儿焊下来，然后从这儿焊下来，把它放直了，看看用了到底多长，拿尺量一下。锡焊已经准备好了，现在就开焊。现在毛细管已经焊下来了，太烫了，量一量。现在毛细管已经量透了，咱们给它捋直了，看一下有多长。你别说，捋直了还挺长的，远远不止半米呀，小看它了。现在已经完全捋直，拿卷尺量一下。大家看一下，正好85厘米啊！如果再抻一抻，还能抻出1厘米，86厘米左右。现在大家知道EP版的空调毛细管的尺寸了吗？外径是3毫米，长度85厘米左右。22冷媒的空调定频的，以后遇到换毛细管的，可以根据这个参数进行更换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